各位观众朋友，今天呢要来跑这一次的勋章逼车，好久不见。其实主要呢是因为我觉得他实在是太下盘了，不说我还以为在打麻将，他根本就是拿那个麻将车改过来的吧。抽屉放本书，放个魔术方块，假装念书，实际上这个电动麻将桌吧，不要骗了。然后这个逼车呢，它也有特性的，是每三次使用氮气或道具时呢，七秒内最高速度加 2.1 小喷动一加 9%， 哦，是一台适合开盘的好车。然后跟你们讲一件事情啊，这个车呢我先把它改满，因为我觉得之后有高几率什么什么我自虐你选车的有机会会出现。然后改一个佐佐中，哇塞，剃刀的改装，哇，太怀念了，这个车的改装惊艳到我了。然后来看一下这个车的速度怎么样吧，学霸，看一下学霸双喷 240.9， 然后 WCW285.6， CWW 呢是多少？ 303.1、比剃刀再快一点。 WCWW、WCWW 出的特性是 309.6、逼车的速度慢到流淌，小喷时间看一下，精准预测 0.67 0.66，我预测 0.65 0.66。 这个车我觉得是粉红色的，直接走起排位。我们还带错宠物，带错宠物，然后又开这个顶级学霸，看一下主播有没有机会战胜这些顶级刺客。主播安安，谢谢主播开台让我赚钱，上次20000草币输个精光，彻底体验到何谓倾家荡产，投资有赚有赔，详情请查看小草实况台。延续，哦，先放个 ECU 砍下去 ，CWW。我这样好像有机会哦，反射啊啊啊啊啊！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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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也修不到，没事没事，学霸，新沙坦，不是不是，他在那个学霸车上面动作是有个滑稽的。我好像会赢，可以侧身，可以双杀再开一颗吧，一二三，有哦有哦。哦，续到续到 ，U 甩，撞下来比较快 ，Nice， 金华东梦哎，那人直接没了耶，太难跑了吧？怎么样算？怎么样算 AI？ 你得全部都是 AI 跑才算。这个车速是很慢的，不是这个车跑这个图太烂了吧？全部都不会满，哈车太扯了，这个车。其实我有时候，虽然这场已经没了，但我有时候还是很想知道，就是他现在出这些逼车，到底想要
到底想要让这个游戏有什么样的变化吗？这个事其实我蛮想知道的，因为毕竟它也没有一个 B 车专门的，就是排位之类的。对不对？你们懂我意思吗？哇塞！我聊一聊，连终点都回不去。ECU， 还是他出 B 车，就只是为了让我实况开台可以被搞，是这样吗 ？A 车不能用的想法可以出在 B 车上面？不是，怎么可能？就没有帮助呀？他这个 B 车现在对这个游戏是没什么贡献的，我自己觉得啊，比赛打很多场还是可以出到 B 车啊？你说打 BO99 是不是打到死的那种？他除了设计出一些有趣的特殊外观之外，不然其实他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。因为有些 B 车他还是用到那个基本的车的形状。来了一场定胜负。哇塞，这个狂乱很狂哦！W 卡气 ，W C W W。连续哇，没续上，这个三连续续得上吗？一二三，我续上了，太神了！一二三四，复位。不要过来！二三四，哎，没续上，哦，哈哈，哎，我刚刚一个鬼之障眼法，直接点组队竞速，看一下会成功吗？阿草的战术。麻将桌续不到，老哥，不是这个是学霸啊，叫他赌霸好了啦。哎呀，完了！上啊，赌霸！不过这个车好像也不适合叫赌霸哎。看看聊天室的样子就知道了。来了，再一个弹射，这场很有机会。槟榔哥，哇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这车弹射手感有点糟。我放一个组织氮气。我这操作丑到妈妈不认得了！哇塞，这个气不会满，再给我一个组队的吧。水啦！三六零。漂亮 ！Nice。终于啊，男人帮挽回颜面了，再一场第一，但是呢，我们是用机甲，这样是国际对决。啊，他没出分哦。小飘，一二三，开气。连续。
WW 转空飘双杀，再来个 U 甩，WW 岩石 CW 连续两下，弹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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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nice 新纪录，一定行。